唱歌的课程来学习一下唱歌，加强一下唱歌。很期待今天的课程。我想到你有觉得难唱歌？难唱歌？嗯，难唱的歌想想啊。其他的歌手啊，比如说孙燕姿啊、范玮琪啊、梁静茹啊，然后蔡健雅啊，然后陈洁仪。对，陈洁仪。就是我们叫抒情一点的，抒情一点的可以，这样我们就学一下梁静茹的歌，你都会她的歌吗？我基本上都会，基本上都会，大概是历练。就像如果我现在我在每一个拍子的话，我下一点重音，这个 key 有点高，对不对？在那春天的第一次高。气压比较弱的话呢，你可以发出一些气的声音，让你的声音听起来比较有美感。在东京铁塔的雪道啊，夏天是会无须的疼，当花间都是伤。声音放到后面，这样子它就可以收，有一个收尾，然后再唱。1、2、3、Go。每一刻你脸上，记得那个拍子哦。阳光悲伤，那是种多么。为什么不要？是要回家准备下午的课程了。